讲到这轿车、奥多拜就爱让过路人先过，目前是这警方执法的重点。那伫咧新北市顶个月底呢，有一台计程车正弯，去弄到伫咧斑马线顶头等咧过车路的民众。这民众送到病院抢救到第8天，犹原是救不回来。另外，伫嘉义台中弄奥多拜，为着要让这过路人先过，一个是互后壁驾驶拍，另外一个是后壁车无保持安全距离，随该挤落去。 计程车来到路口正弯，面前斑马线有一个过路人，不过汽车无减速停等，直接甲弄落，随后甲加入车底。新北市中和区顶个月对这件车祸，过路人送医抢救8天，宣告不治，家属18出面批评，过路人的处境也是有改善的空间。看起来那个计程车司机可能是完全没看到人吧，撞到人之后也没有马上刹车，那撞到人到就我们现在站的位置，到他车停下来。 大概是隔了11还14公尺左右。除将陈男依过失致死罪函送新北地检署侦办，并针对陈男未停让行人部分依法告发。嘉义市是骑机车的人，经过市区院权进入文化路夜市，因为停等过路人和后壁面轿车驾驶掠走是咧甲呛堵，结果在其他路段相拄的时阵，当场出手，甲其双手刺伤。警方通知驾驶教员说明。 当场承认，然后以伤害妨碍自由发办。用手比个问号，就是表示说为什么他不行让路人。然后这时候他可能火气太大还是怎么样，他就是下车，就是用拳头殴打我。已通知至小客车驾驶到案说明，并坦诚善情不讳。警方全案依涉嫌伤害妨碍自由罪嫌，将移送侦办。台中phòng甲相款16半暝。 发生红牌重机来到无号志路口，拄着过路人紧急打档啊，和后壁轿车弄到的意外。重机人嫌车防弄到吊起来，则摔伫涂骹，身躯有刺伤。警方研判是轿车无保持安全距离。一车前车头与二车后车尾发生碰撞，造成二车驾驶身体多处擦挫伤，腹部噪音，一车未保持安全距离。要洗清过路人地下的臭名，政府修法严格执法。 不过，驾驶人和过路人各在适应期，马产生真侪纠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